得到一个很大的体悟，就是造表操课。你听到这4个字，听起来就又生硬、又刚硬、又讨厌。其实造表操课是一件很好的事情，很有效率的一件事情。我们不一定要计划3个月后跟半年后的计划去写很长的这种长篇的这种建国纲略啊，这些上书抗奏的这种报告。我们可以在前一天的晚上记住，要写下第2天我可能要做的事情，尤其是在假日。比如说，我上午10点钟我读数学，我读到12点，然后我吃饭。但是不要写一些不人性的一些计划，比如说10点到12点，12点到12点15分吃饭，12点20开始在读英文。不要讲那些不太合人这个生理的健康跟不实际的东西。紧密度不用这么大，但是也不要说10点到12点我读数学，然后12点吃饭，然后下午5点开始读英文。哇，那一饭吃了5个钟头4个钟头，就是把它分割的这样子。还有脑袋的左右要去转换，你知道吗？我们有右脑跟左脑，对不对？而左脑的话，几乎可以负责我们人一生里面的生老病死很多的问题的处理，在左脑的逻辑脑就可以做完了。但是呢，右脑的开发很重要。右脑的话，它可能不具于一些计算，它可能是一种图像、一种引申、一种跟古老的祖先联络的一个管道。那中间有脑梁分左右分左右。所以右脑的开发，你能够用到8%的话，大概在这个世界上就很接近于爱因斯坦跟这个霍金博士。知道霍金博士吧？一个渐冻人，26岁就该死掉了，可是他的意志撑到他现在，研究了黑洞、虫洞，还有外星人的5种长相，还有现在在瑞典跟法国之间的大强子对撞机、上帝的粒子你们最近不知道有没有看新闻没有关系，慢慢来。你们开始有读物理了有时候可以问物理老师、化学老师，他们更专业有时候可以问一点课外，没关系。可以帮助你们多思考。好的，我不是一个有智慧的人，因为智慧跟聪明是不一样的。这么说好了，在建中以前的录取率，大概建国中学建台中学也叫建中建台精修班也很棒，现在苗中也很棒，都跟那个时代不太一样了都有很多的很好的升学率在建中那时候录取1200名，可是那都是全国的一时之选，在各县市各乡镇都是头角峥嵘的人。可是这样的人，他进到建中以后，他发现他排名第800名、第900名，那没有关系，第1次月考大家再来重新洗牌。可是第1次月考、第2次月考、第3次月考都很用功，可是就是很多人就在后段，有人在前面。所以那个在前面的感觉，你会觉得说你是在跑400公尺，可是你的对手190公分，他那么高，他应该脚步很慢，没有他脚步转换的频率跟你是一样的，那就糟糕了。他脚步跟你一样的频率，脚又长，他当然最后会跑得快。就像摩托车轮子大，如果它的转速是一样的话，一圈的时间是一样的话，那小轮子的当然会慢下来。所以在那一边呢，就会产生一些苦恼。有的人他就觉得他在苗栗县是榜首，到了台北的时候，他就在400-500名，而且很用力的进步不了4名、5名。那后来我们才发现一件事情，有时候聪明还有跟用功2个都要兼容并包，因为大家都很用功才会来到那里，大家都有些许的聪明，也才会到那一边。如果单靠聪明是到不了那一边的。所以你会有一种无力感在那个部分，还要在高手的高手当中里面还要分高下。所以在学校里面的时候你是800名，所以你觉得很沮丧，在班上40-50名。可是你走出建中的校门南海路，走出红楼，你到外面穿着灰色的夹克，你又觉得你很骄傲，你来自一个很好的一个学校。好，我们刚刚讲到哪里？讲到建国中学的红楼，对不对？就是佼佼者里面还有分输赢。我们先钟声到了，我喜欢听这个声音大家休息一下好吗？谢谢。